非常称婆，把你的身世慢慢地唱来。是，得称夫唱来。就难为你了，真是一个贤德的媳妇。小丽，你的丈夫他叫什么名字啊？我的夫君沈什么？沈师妹。都大胆的称呼，你怎敢抵这驸马公的名字啊？哎呀，
老相国，为情息浓，想天下同民同心之人不少，面相识，实不相识，红必要自归于他啊！乡里，你的丈夫名叫世美。是啊，农夫名叫世美。孔子世态炎凉之事，美中不足之美呀！真是。吴马公，真是名相识，实不相识了啊！是啊，门生查实，乃是欧世纪唱的诗，两袖其美的美，百此两世美，一点不相干。乡里，你的丈夫他做何生理的呢？夏日这倒难得，你的丈夫倒是一个有情有义的人哦，但不知他今根之后的怎样呢？夏日韶华来了啊！那追他得了功名夏日啊，他虽比心人。
样比了心肠呢？这样的日子，倒也难为你。你的恩公正在何处啊？风风是黑儿不见，一并是干花风去去哟。到得东京来的，我母子